请豆豆知和小组，请秀莲小组预备。注意！注意！以郭明嘉为排头，向右看齐，向前看，稍息，立正，稍息，立正。你各位啊，有礼貌一点啦！评审好。你各位搞什么？重来一次。评审好。现在给你们3个小时，全副军装，完成后回到原地，有没有问题呀？没有问题。好，没有问题，开始动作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.5、1.8、1.9999999停。全副军装，班头，真理束腰带，班2，公益护心镜，班3，平安福音鞋，班4，救恩的头盔，班5，班5，信德的藤盘，班6，圣灵的宝剑。注意！注意！以郭明嘉为排头，向右看齐，向前看，向右转，原地踏步，1、2、1、2、1、2，幸福达数7步走。幸福队伍雄壮威武，幸福歌声响彻云霄，德人旗帜迎风飘扬。我们都是基督门徒，我们都是幸福达人，我们一定勤做幸福，我们一定打死不退。豆豆小组得人如云，抢救灵魂。击退投敌，征战得胜，得地为业。我现在要出征，我现在要出征，我现在要出征，我现在要出征。我们掌声鼓励，他们一定有在看《女兵日记》哈，不然没有去当兵怎么那么专业？太棒了！来，我们请评审举牌。